把车停在野外露营，夜里睡得正香，就突然听到有野兽的喘息声，声音特别的大，感觉就在车附近，不会是真的遇到大象了吧？于是我赶紧把车门给锁起来。越想越不对，没想到之前在网上看到云南这边偶尔会有野象出没的新闻，于是赶紧打开了车窗，外边漆黑一片，什么都看不到。就在这时，这个声音突然间消失了。把车窗关好，想着它是走远，或者是我听错了。正当我躺下准备接着睡的时候，好像又听到了奇怪的声音。不对，我确定这外面肯定是有动物，不过是不是大象就不清楚了。这地方是不能待了，拿着灯小心翼翼地下了车，竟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为了我的安全起见，我赶紧上车启动，离开了那个地方。就在我离开那里5公里时，我的灯还在那里，这个怎么办啊？我要不要回去拿一下啊？